自己看见自己都害怕的怪兽。我在地球上向来都是横着走，我最喜欢看人类见到我吓得不能动弹的丑态。但我的老大却兴师动众地带着我来讨伐一个人类。我的老大在怪兽中实力也是前3甲的存在，可他却听从另一个叫莫瑞的家伙的话，进屈尊来对付一个人类学生。这可真是拿大炮轰蚊子！我卓绝的智商可接受不了这种讽刺，那就由我立下手功拿下他的首级吧。我迟早会取代所有老大成为至尊，因为我有秘密的杀手锏从未显露。看他天真无邪的眼神，像极了一只急着见上帝的小蝼蚁。呦呦，他竟率先向我亮出利爪。我擦，疼！我觉得我似乎不再英俊。他的气质好像不再是小蝼蚁，怎么看着比我的老大还凶了？老大，你来跟他打好不好？这是啥情况？为什么他会让我浑身颤抖？我对和我同来的怪兽伙计说：“你丫别老看着，你也赶紧做点什么呀！又没打在你身上，你跟着颤抖个啥？”我不想承认，但这个蝼蚁真的好吓人。我的伙计终于雄起了，他一口浓烈灭世老痰吐出，快点灭了他，我的老伙计！可是盐酸液灭世老痰为什么在他周围转圈圈？蒸发了，没了？难道他是环保卫士？我伙计整个人都不好了，他愣神的样子像个痴呆患者。我冲他大喊：“把战场上的怪兽尸体带过来！等着吧，小蝼蚁，你将承受我杀手锏之怒！”战场中，师傅关切地望着徒弟：“小将坚持住。”师傅，我感觉好奇怪，身上好温暖，记忆也越来越模糊了，脑袋里有发亮的感觉。坚持住，别失去意识，小将。还记得你在机场第一次觉醒能力，然后进入了暴走状态吗？通过修炼，你体内的香开始释放溢出，你要时刻控制并与这种力量共存。据我推测，你体内的力量是无穷无尽的，如果那股力量失控，你再次暴走，将会导致这个世界的灾难。孩子，这条与自己斗争的路异常艰苦，为师也不知你如今走到了哪一步，而你作为人类的希望，同时又是一个巨型定时炸弹，仅仅活着就一定异常痛苦。但无论如何，我都不想失去你，孩子。此时学校操场上，先前死去的怪兽尸体被人瞬间带走，可抓取尸体的怪兽在空中愣神了一会儿，海螺怪的尸体消失了，拉法的尸体消失了，好像有人在偷尸体。我对那些没兴趣，赶紧扔下来，让我施展杀手锏。丹阳和老爷子惊呆，那家伙应该是食尸体质，怪兽吃完身体开始发生形变。好久没有如此饱餐过了。当我再次英俊，就代表你死期将至。看来你也不想留什么遗言了，那就带着你那卑微的生命去死吧！没人能看清白帽这拳的诡计，只是那余波如同核爆。正在交战的乱气和怪兽首领也被震惊的暂时停战。日常淡定的偷尸贼伊凡瞳孔迅速放大，此时怪兽意识一片空白，面部深深凹陷，他再也不能思考是否英俊。可白帽的攻击却还未结束，一击气势山崩地裂，昏迷中的怪兽竟被生生疼醒。同行的怪兽似乎已看到同伴必死的结局，此招岂是如鹰爪抓兔，此拳举起似虎视眈眈，万军之力汇至一处。怪兽托马斯回旋3600周，俯身如猎豹登地，出腿若钢硬锥铁。丹阳已被惊得不能呼吸，这就是白帽超人。好孩子，身体记住了每一个招式。师傅眼中的弟子用意志力和体内的力量维持着一种微妙的平衡。天空中的异种人如同见到了真正的魔鬼，对身后坠落的同伴毫无反应。地上那个人猛地朝他看来，那双猛兽般的眼神瞬间加入他恐惧的心脏。他不仅是超人，竟还身怀神笔马良的技能。当他以指作画，画成则幻化为食物。他的搭档则是遇到强敌就会变瘦的胖子，而胖子每瘦一圈实力就能指数级上升。当他们看到异种人攻打 K 国的报道，画家基里洛在心中开始盘算如何套路胖子。据报道，此次异种人数量规模空前，现场出现的异种人已超50只，而超人方面，神秘老者已经丧失战斗能力，白帽超人正在独自迎敌。同时，刚刚黑帽一伙加入了战斗。而当初第一次黑帽和白帽对轰，基里洛仅仅是看直播时夸赞了一句黑帽的实力，巴斯洛夫就险些暴躁起来。今天再次在屏幕中看到黑帽，巴斯洛夫明显又不忿起来。这个细节被基里洛敏感捕捉到。据报道，尽管现场敌众我寡，但超人们还在全力以赴殊死而战。同时，白帽超人身份曝光，他正是此次异种人袭击学校的学生。专家猜测，此次异种人的袭击目标很有可能就是白帽超人。而据西翼国方面，超人佩尔和索纳塔正在前往 K 国支援。基里洛试探地问：“您打算怎么办？”可巴斯洛夫脑袋却一片空白。啥怎么办？巴斯洛夫先生，您是我的主心骨，眼下需要您来拿个主意。K 国的形势很明显，超人阵营占下风。我斗胆分析，如果超人战力不足， K 国被异种人围剿沦陷，那您估计接下来异种人会干什么？他们会继续聚拢在一起阻击落单的超人吗？您果然智慧，但看样子那2名前往支援的女超人好像比您更早预料到了这点。巴斯洛夫听完非常不爽，基里洛画出一顶帽子，并说异种人可能觉得超人中白帽是最强的，就连桀骜不驯的黑帽似乎都朝着白帽聚拢。你有完没完？
说的好像白帽超人多了不起一样。我们这就前往 K 国正面进攻异种人，但你记住，无论在哪里，老大永远只有我一个。那是当然的，巴斯洛夫先生。而此刻的学校操场上，黑帽超人乱气和巨大异种人交战正酣，他挥舞着巨镰，宛若死神降临。本来想陪你玩玩，没想到你还打得挺认真。我很忙，接下来就不跟你浪费时间了。既然你行程那么紧凑，就别说比我还多的废话了。大块头！说罢，乱气移形换位，化为虚影黑镜，黑镜瞬间变成黑色绸带，将对方捆成了个大粽子。然后乱气飞身跃起，先让你尝尝爱的提息。旋转360的爱，你喜欢吗？大块头！不太妙啊，黑镜！我对他全力一击，他却毫发无伤，但他却招招致命。你是不是已经意识到，跟我对战随时会死？被震裂的黑镜再次凝结成型，心中不禁震惊，自己能将别的异种人碎尸万段，却被眼前的家伙崩了个4分5裂。乱气，不乐观啊！乱气却很少见的没有废话，只是说了句我明白。好久没有见过你严肃的样子了，乱气。他是超人，却打着唇钉，非要做中二潮男。他终日一身暗黑朋克，还钟爱纹身，不仅纹了大花臂，竟然还要纹面。而战斗中，他的纹身却会变成白色，他原本的黑色纹身竟会变成另一个虚化的黑色自己。原来他竟然有2个不同的自我。他曾对搭档红袍少女超人丹阳说，他名为黑镜的另一个自我平时被封印在自己黑色纹身中。他一共有3种状态，平时黑镜被封印着，他只有半成功力。当黑镜被解除封印，他和黑镜2人都能释放各自功力的极限。但他说自己还有一种终极形态，当2个自我合二为一，他就变成了最终形态黑衣。而黑衣之强无法估量，但黑衣却有一个全新的自我，将黑衣的力量发挥得越强大，他和黑镜就越难回到原来的自我。那如果无法从黑衣的自我中分离出来呢？而回应丹阳的是乱气沉默的背影。而今天乱气的对手异常强大，空中的乱气震惊，自己竟被气流吸向怪兽方向。转念一想，他立刻明白，自己此刻如空中浮萍，对方是利用风压强行将自己拉回。怪兽老拳已经举起，虚影黑镜化作利爪阻击。乱气利用反冲力向后跃起，可怪兽后仰蓄力，一条黑色爆闪朝着乱气喷出。我们的目标是白帽超人，但那只是莫瑞的想法。他认为白帽超人是最大的威胁，而对我来说，你们都是开胃前菜，因为我会把你们超人一个个全部干掉。乱气笑了，你这个大块头真的比我话还多呀。然后乱气和黑镜开始慢慢融合，果然和我预料的一样，异种人里有超级强大的战力，真是如履薄冰的感觉啊。黑镜，他身上的伤口转瞬就能愈合，我们使出浑身解数也无济于事啊。而对面的异种人也有点惊讶，眼前的超人伤成这样，竟然还气势不减，看起来还有杀手锏的样子。远处的渔夫帽超人伊凡一直盯着战场，他手下说，一般超人遇到这种级别的异种人都必死无疑吧。这个黑帽超人拥有难以置信的能力，但他的对手是前所未有的超级怪物。我能感应到他背后仿佛有一道目光，他早已感应到我在这里观战，可他却自信地选择视而不见。伊凡不禁想起当时自己问凯罗，白帽是否会在这次战斗中丧命。凯罗第一次说出了一个不确定的答案，有些模糊。伊凡，于是伊凡亲身前往战场，想目睹白帽的最终结局。可他却接连看到2名强大的超人前赴后继，无畏生死的挑战如此强大的怪兽，怎么我的内心竟产生了一种错综复杂的感觉？战场中乱气还在和黑镜融合，之前那些傻乎乎的怪兽能对世界产生威胁，让我感到很有趣。直觉告诉我，你们对世界造成小小的皲裂，最终会化作巨大灾难。而起初的那些虾兵蟹将根本敌不过强大的超人，这样的实力对比并不平衡。所以我觉得一定有更加强大的异种人还未展露锋芒，比如可能会出现指挥官级别的怪物，而且这些最强大的家伙一定会沉醉在一种强者的优越感中。你真是个有趣的超人，那你今天见到了我这个指挥官级别的存在，作何感想？你强大的超乎想象，但是你们的过度强大会使天平彻底倾斜。可我是该死的天秤座，我可受不了不平衡的感觉啊！言出法随之下，乱气和黑镜开始加速融合，它自身变成一个风暴雨，一阵阵强大的能量波动涟漪般扩散。这时楼顶一道身影跳下来，住手！乱气，我叫你住手！可疯批乱气听过谁的劝？道个别吧，丹阳，你认识的乱气可能以后就回不来了。你这个疯子！可突然，怪兽的手下被打个半死，扔进战场，浑身漆黑，马上要变成黑衣的乱气，此时好尴尬。这家伙不早不晚，为啥现在来？你这个疯批不该感到庆幸吗？突然闯入战场的莽汉脑子里又记起了好友的交代，每次交手前先试着跟他们对话。你叫什么名字？你会说话吗？这个世界怎么了？
为什么他们要前赴后继的来送死？旁边马上要变身成功的疯批此时很尴尬，他正准备不要命的大干一场。此刻所有人都关注着战场，教学楼里露出一个个脑袋，泪水没出息的从他们眼眶中冲出。他们大喊着临江加油，没有一个人逃走，他们像疯子一样，恨不得把肺喊出来。怪物去死！白帽超人必胜！老超人差点落泪。小江有这么多朋友，都是好孩子们，而这些场景在怪兽看来却如此怪异。为什么这么渺小的生物却有这么丰富的情感？真是可悲可怜又可笑。军刀，孩子坚持住，我们的英雄们全都来了。眼罩超人对自己老大说：“白帽超人来了呀！”而老大渔夫帽一凡并未说话。为什么？为什么这些超人要前赴后继赶来送死呢？我跟他们到底谁是对的？差点走火入魔的疯批乱气如释重负，然后他解除变身状态。我们好好观战吧，丹阳。再出手就给白帽帮到忙了。怪兽心里很烦躁，为什么一只小蚂蚁到来，那群渺小的人类就仿佛等到了救世主，而他半死的手下这时提醒他要小心一点。你叫谁小心啊？怪兽烦得要死，你区一个小跟班，不想被我踩死就给我住嘴！刚才远处传来他打向你们的一击时，我就知道你们不可能是对手，那不是你们能够硬抗的力量。你们都是些混饭吃的废物，我心中真正能被称得上干部的，只有奥皮尔一个。不好意思耽误你时间了，小蚂蚱。刚才你问我会不会说话，还需要我回答吗？因为你死了之后，就再也没机会问我这种荒唐的问题了。白帽却回应他迅猛一击，果然很厉害，莫瑞的洞察力果然不一般。只见怪兽抵挡攻击的手心已经渗出兽血，白帽那家伙连试探都没有，就直接开始硬刚肉搏了吗？突然白帽的腿被巨爪抓住，猛烈的一击后，白帽并无大碍，而怪物已亲身而至，两人在大楼间展开追逐。怪兽猛地一声巨吼，竟要在如此近距离对白帽吐出黑色药闪攻击。他是超人，却总在收尸，别的超人战死，他就悄悄将尸体收走。被超人打死的怪兽尸体，他也要顺走。这次怪兽和超人间规模最大的战斗，他早早来到现场，却冷眼旁观，只为等战场出现尸体。但现场的情形有点令他心绪混乱，他不明白为什么这些超人一个个赶来，要和这么恐怖的怪兽战斗。他不理解这些超人背负的所谓的责任和大义，真的有必要拿自己生命去捍卫吗？战场中，恐怖的怪兽对着白帽超人张开巨口，双方爆裂的能量冲撞在一起，似要撕裂周围的空间。那个白帽超人像个不知疲倦的铁锥子，仿佛不知疼痛，跟怪兽以伤换伤。一击之后，两人再次奔着对方冲来。这一切在收尸人看来很讽刺。如果给战斗双方一堵围墙，他们岂不是如罐中战斗的蟋蟀？收尸人实在想不通白帽等人为什么要打毫无收益的战斗。巨大的冲击使得写字楼里的人惊慌失措，就连旁边居民楼里的民众也开始四下逃窜。倔强的超人再次从烟雾废墟中冲出，胆子小一点的打工人根本不敢往窗外看，偶尔一瞥就使他们脸上失去血色。这到底是人间还是地狱？在这种惊天伟力面前，活着仿佛都成了一种奢望。巨大的拳头再次朝着白帽挥打，可白帽却轻盈如落叶，诡异地躲过猛烈的一击。他飞身跃上怪兽手臂，顺着手臂就猛冲过来。这一击怪兽獠牙断裂，他终于感受到了疼痛。那废墟中能量光球正在凝聚，黑色药闪灭石般轰来，可他却擦着白帽的身旁拐了个弯。白帽分明听到身后大楼里人们的惨叫，他转头就对怪兽以金刚怒目，眼中点点能量正在汇聚。这道目光使得怪兽心中一凛，刚刚好像不太对劲了。刚刚他明明没有来得及防守，我的药闪为什么会被弹开？还有之前那一击，他竟然能利用风压躲开，然后朝着我冲过来，好像他就是一阵风，而我对上他竟有呼吸急促的感觉，好像万物的气息都聚拢在了他周围，真不愧是人类的头。可突然间，怪兽气势突然爆发，似要使出杀手锏，暴虐的能量直冲天际。观战的收尸人说：“看来那怪物气得不轻啊，这可难办了。如果白帽死掉，我们去收尸，那个怪物会不会把我们也干掉？”突然间，一道戏谑的声音传来：“我说怎么有一股难闻的恶臭了？”收尸人惊呆，自己竟没感应到来者。原来是你这个肮脏的家伙躲在这里。初次见面就这样说话，可是有点过分了。过分？我都怕玷污了肮脏二字。你这个到处偷尸又让尸体复活的荒唐家伙！陶南骂捡尸人是肮脏的臭虫，捡尸人嘴笨，想了好久反驳之词，却只弱弱地说出一句：“你又不了解我，为什么要网暴我？你这个喷子！我看你面相里带着缺德不行吗？我拿鼻子一闻就知道你的猥琐勾当，无中生有，断章取义，社会正气就是你们毁掉的。嘴硬的鸭子，那我就给你分析。当初已经公布死讯的维德鲁，却被电视台再次报道复活，这引起了我的怀疑。佩尔团队给出的解释是维德鲁战死是误报，你猜我信不信？”
佩尔作为数一数二的强者，除了一身正义感，就剩下一丝不苟的做事风格。他的团队怎么可能出现误报这种低级失误？而后来电视上出现了索纳塔和你这个臭虫的交战镜头，除了我这个疯子，还有哪个超人会无故对别的超人出手？所以结论昭然若揭，是你复活了维德鲁，激怒了佩尔。或许他死而复生时产生了一些严重的隐患。捡尸人伊凡愣在原地，你竟如此聪明，你给我说这些，看来是想和我做朋友。朋友，哈哈哈。我身上有哪些特质让你觉得我们是一类人？我立刻就改。朝南乱气身上气势突然爆发，或者我把你脑袋锤扁，你就会改变对我的认知。伊凡的手下见状，立刻手中凝出一把钥匙。伊凡，我来布阵。而他身后正在缓缓出现一道异空间之门，而伊凡却拦下手下，不要担心，根据凯罗的预测，我和他打不起来的。可乱气的气势还在爆发。伊凡嘴硬问，为什么非要挑衅我？你废话真多，仅仅是看不惯你，想削你，想扁你。这个回答你可满意？而这时丹阳突然吃惊转头，他好像发现了什么不得了的事。乱气，你这白痴，看旁边。闯入战场的竟然是正在交战的白帽和指挥官怪兽。怪兽变样了。双方人马被迫拉开距离，战场被白帽的战斗分割开来。此时白帽和怪物的战斗撞出剧烈的能量，每一击都天崩地裂，如同永不停歇的天罚。这么恐怖的怪物竟又变强了好多。我们快跑，重新躲起来，绝对不能和那家伙打起来。如果他开启最终形态，我们必须动员我们的全部战力才行。这个世界可真大，仅仅是和那个怪兽对视一眼，就有一种进入鬼门关的感觉。操场中改造人必被眼前的战斗震惊，他身后的战士问我们需要上前支援吗？不需要了，这种程度的战斗，我们上去也只配做炮灰。他想起老超人给自己交代的任务，虽然老头子我这么说有点厚颜无耻，但学校里的老师和孩子们就拜托你们来保护了。老超人先生，怎么能说厚颜无耻呢？您千万不要这么说，你们超人存在的本身就已经让我们感激不尽了。请允许我代表凡人向你们。老超人知道他接下来要说什么，就如别的超人面对那句话的反应一样，他慌忙急速遁走。请允许我对你们说一声感谢。他是超人里的巾帼英雄，一拳就能锤破怪兽的心肝脾肺胆。他刻板认真，只知无畏战斗，遇见只想做大明星的划水男超人。他嘴不饶人，句句剜心，而面对前来诚挚道谢的凡人，他却愣神半晌，不知如何作答。但当他听闻怪兽大规模进攻 K 国，二话不说就前往支援。同行之人还有大妈超人索纳塔，哪知途中竟遭遇一排诡异阵法拦路，每个光阵中都射出一只巨大利爪。索纳塔大呼一声：“妹妹站稳了！”随后操控无数巨石垒正面迎敌。这次冲击双方互有胜负，大部分巨爪被斩断，也有几颗垒被击碎。好强大的破坏力！以坚硬著称的垒竟然被击碎了几颗。这个异能，应该就是番茄超人口中的那个强大异种。可敌人真身在何处？而遥远的某处海域，辛苦了贝努舍尔，回去吧，去莫瑞那里。名为贝努舍尔的肉球一阵嘶吼，瞬间就消失不见。两位看来是在找我了。佩尔直接跌入海中，而先前碎裂的雷紧随其后。他们瞬间来到佩尔身旁，然后纷纷支撑起佩尔的关节和其他受力。哟，威震四方的超人佩尔变成落汤鸡了吗？看来你没有飞行天赋啊！索纳塔说：“佩尔，你放开手脚战斗就行，雷会配合你的身体在空中作战。你们两个真是配合无间。那些不弱于超人力量的石头，就是你的战队吧？那些石头就算被击碎，也不会停止行动。似乎只有消灭了你这个源头，他们才能停下来，对吗，索纳塔？”如果你们不着急，打之前我们还是聊一聊吧。我们的目的的确是毁灭地球。你们可能以为之前超人干掉那些小鱼小虾，就是在守护地球。醒醒吧，超人们！我们对你们的讨伐才刚刚开始。莫瑞跟我的想法不一样。莫瑞认为对我们最大的威胁是白帽超人，而我认为最大的威胁是你佩尔和索纳塔。我只想问你一句，你就是异种人的头？如果我说我是呢，那就把你干掉，结束这场战争。听闻此言，异种人攀身后阵法光芒大盛。我们可太傲慢了。纵使你可以和石头移形换位，还是被我逮到了吧？可潘立刻发现对方腕力巨大，这迅猛的一击因被阻挡而插入不够深。你说逮到了，你有没有想过，逮到的是你还是我？远处佩尔急速掠来，可潘的额头突然睁开一只诡异的树眼，同时巨石雷赶来助攻。佩尔拳头处爆发出耀眼的金光，一击过后，无数阵法缓冲着潘的身体。不等潘喘息，索纳塔攻击接踵而至。只见潘双眼一凛，一只巨爪阻挡了索纳塔的攻击，并击碎了索纳塔移形换位后的门。而索纳塔再次移形换位，他这次和身边无数垒一起发起群攻，诡异的树眼再次一凛，潘竟召唤阵法消失在攻击的风暴眼中，再次出现，竟要从背后偷袭索纳塔。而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潘堪堪避开要害，可是
佩尔此刻犹如杀神。光芒过后，现场只有飙出的血珠。他是怪兽中的第一战力，却擅自离开战场。他想独自迎敌当时最强2位超人。他认为最高指挥官的智慧也不及自己，因为他的老大竟然觉得这个憨憨学生是怪兽最大的威胁，而他要证明给所有人看，真正威胁怪兽的2名绝世强者如何被自己斩杀，自己如何为怪兽霸业立下奇功。而他也确实强的一批，2名超人落入前所未有的险境。战场上超人只有挨打分，就算超人接近他，他也会通过异空间躲避攻击。每当他头顶的树眼亮起，他就会通过空间阵转换位置。好在其中规律被索纳塔敏锐感知，对方每次施法有5秒前摇，而每次移动方位随机，移动位置则为50米以内。可即使摸清了规律，当怪兽全身被阵法武装开始发狂，超人此时也得暂避锋芒。但那攻击刁钻直奔命门，索纳塔堪堪避过攻击，但怪兽空间跳跃到他面前。上空的超人佩尔正欲营救，嚣张的怪兽一个回眸并发动技能。佩尔感应到危险，慌忙抬头，只见头顶出现一只巨手，若不是他指尖锋利，简直会以为他是极乐天生出的慈悲佛手。若说超人的战斗充满惊险，那凡人就如世间浮游。飞机但凡被战场能量波及一点点，所有乘客都将成为大战的祭品。只有小男孩看向机舱外面，妈妈，妈妈，你快看呀，云彩里怎么会长出一只胖乎乎的手？而那巨手不止一只，海中巨爪如同波塞冬之怒，如此攻势就像被天地合力围堵，震撼且绝望。佩尔，快逃！可我逃无可逃，这是何等惊天伟力！这不正是末世天罚？空中的飞机开始发生侧倾，如果无人阻止这肆虐的能量，机舱众人都将无辜丧命。那巨手还在持续发力，就像狠下心要捏碎手心的核桃。索纳塔无比担心佩尔，同时心惊自己的垒竟然损失了12个，但他必须留在原地继续和恐怖的怪兽对峙。佩尔必死且避无可逃，那双巨手的压力大到甚至可以打开异次元。他排第一，你就委屈一下第2个死吧。可怪兽身后巨手却传来剧烈摇晃，怎么可能？那双手间竟迸发出金色光芒。相信怪兽潘以后能学到教训，打架要速战速决，莫要装杯。佩尔总是认真刻板，他为了提升实力苛刻的不浪费哪怕1秒。面对当时最强之说，他说自己绝非天下无敌不死之身，他只是觉得自己或者任何一个超人若败，对人类世界都是巨大损失。我虽为超人，但心还是人类，我也终有倒下地那天，但我会在有生之年无限度的使自己强大，因为只有够强才能做到守护。我无意成为什么主人公，我只是不允许你们对我爱着的人产生任何威胁。佩尔脱困的姿态如展翅鹏鸟，周身布满万丈雷霆。我再问你一次，你就是一种人的头？而潘被眼前景象惊得不能言语，那对金色双翅，它好比一只不死鸟。潘调整了一下被震惊的情绪，不是已经告诉过你了吗？我就是逃。你死！群超人聚在一起开会研究超人，他们之中有可以距离一处的一拳超人，还有可以隐秘身形的隐身超人。当大家把目光投向索纳塔，他羞涩地告诉各位，他拥有79个名为垒的巨大石块，而且每个垒的战力都等同一个超人。但他最逆天的能力却是祭坛。所谓祭坛，就是垒在战斗中和自己组成特殊的阵法，而这种逆天阵法他已经开发出4种。第一种唤作血祭，重垒破坏力大幅提升，且能持续跟踪目标不死不休，此乃一对多战斗的利器。第二种唤作环状裂石，可影响对手心智，使之精神错乱，战斗中心神不稳，阵脚大乱，就只能被5等肆意收割。第三种唤作摇篮之塔，有强大的治愈力，实属团战中第一乃阵。索纳塔的妹妹惊呆，之前她一直以为姐姐的祭坛只有2种，而第4种祭坛索纳塔表示需要暂时保密。此时在装备大侠番茄超人的眼中，索纳塔当属世间少有的强者，但索纳塔说自己的祭坛开启需要一定的条件，首先需要确保所有的垒完好无损，如果垒受损则阵法残缺，使用残缺阵法自己将承受巨大后果，比如自身身体部位随机坏死，更严重的会失去灵魂。而索纳塔垒的力量源自大地，所以战斗时要尽量保证离大地足够的近。这次会议结束，索纳塔就和佩尔前往 K 国战场增援，但途中却被一种人潘拦截。潘的实力强横无比，竟将佩尔压制到变身不死鸟形态，可即使这样，佩尔也未能将潘拿下。但佩尔在场面上已经可以硬抗潘的攻击，并以雷霆之姿施以还击。可潘再次发狂起来，施展出无数阵法将自己和佩尔包围。刹那间，无数巨大手臂朝着阵眼击射而出，那些巨大手臂皆源自一个个光阵。而强悍的佩尔竟勉力将如此密集的攻击扛了下来，见此潘也不由得夸赞起对手。而这时绝佳战机被索纳塔捕捉到，他果断爆发出惊天气势，一个个垒化作石碑形状，刹那间阵法已成，正是祭坛法阵第2阵环状裂石。而这阵法却是在损失了12个垒的情况下发动。此刻潘也感应到莫名的危机，佩尔，这次我们舍掉命也要干掉这个巨大的威胁。
佩尔当然明白这对索纳塔意味着什么，远离大地使得阵法威能不能完全发挥，而这残缺不全的阵法势必会对索纳塔造成无法估量的反噬。但索纳塔心意已决，有时候我们作为超人，豁出去性命也要战斗到底。随着索纳塔发力，那一个个石碑上猛然出现一个个怪物，他们嘶吼着，尖笑着，似要撕碎眼前一种人的心神。潘感受到前所未有的危机，那种尖笑声摄人心魄，眼看就要抵挡不住索纳塔的阵法，潘也终于做出了决定。他脚下阵法光芒大盛，能量光柱冲天而起。光芒过后，他展现出最强形态。摩拳擦掌，这两位实力强劲的超人值得他认真对待。但是超人每次打怪兽却很有礼貌，但他普通话不标准。即使如此，他依旧坚持每次都先跟怪兽摆道：“你叫什么名字？你会说话吗？”每次不是人的怪兽都会觉得人格受到了巨大侮辱，于是愤怒的加持下，双方的战斗就可以不用留手。身旁的男孩早已失魂，多阴点，我来保护你。我叫你不懂礼貌。怪兽暴怒，挥出一记猛力，还我人格拳。超人被轰飞10条街，但他空中托马斯旋转，稳稳落地，一脚似鹰爪猛地扎入地面，飞跃而起，如一枚没有感情的钢铁炮弹。为什么他可以不间断地对我发起攻击？和他的战斗好像无穷无尽，没有尽头。难道我和他实力不相上下？这不科学。和刚才那个黑乎乎、身手敏捷的家伙相比，眼前的白帽可谓笨拙无比，破绽百出，毫无技战术可言。这种感觉没有错，占上风的是我。可为什么我看不到这场战斗的尽头？就如我在击打不可能凿穿的雄山巨墙，为何他的眼神能一直如此坚定？我已经跳更贝刺塔了，我已经不要脸放弃人格了，为什么他还能坚定的战斗？想到这里，怪兽吐出一声网血，再度爆发猛烈能量。他拼掉10年寿元，不要命般吐出无数黑色药闪。在他眼中，偷家背刺的阴谋家才应该是胜者，而所有怀揣梦想的英雄都该死。战斗崩碎的巨石朝着街道砸落，而那石头之下就是触之即死的平民。白帽超人分心了，或者说他原本就没把所有心思放在战斗中。怪兽眼神一凛，捕捉到绝佳战机，而白帽超人朝着路人奔去，他为平民清扫巨石的身影，在怪兽看来就如同一个死憨憨。这对父子不知自己为何要遭遇这般凶险，更不知此时自己已然获救。爸爸，我看见英雄了。小宝别说话，我们快跑。见这对父子无碍，白帽即刻返回战场，而此时怪兽在心中已经做出阴损打算。出发前，莫瑞对怪兽说出了超人的弱点，而他却不以为然。他觉得自己拥有无上实力，而莫瑞却说你太高估自己了。想要打败超人，你得明白他们只为保护而战。怪兽此刻悟，被刺偷家是自己老本行了。然后他一记黑色药闪射出，而目标却不是白帽。面对灭世一击，凡人连躲避的能力都没有。果然白帽动了。他以前只是在电视上看过白帽战斗的英雄之姿，今天他竟被英雄就在眼前，可他的英雄却因正面硬抗攻击，短暂失去意识。就在这时，怪兽补来一刀终极背刺。现场所有超人都震惊了，真是搞笑，自己都性命难保，还要保护别人。你的实力确实无愧为人类的头，那你就先于他们去死吧。白帽身体再无一丝动弹，那顶白帽缓缓落下。接受命运吧，人类们！可笑的正义英雄梦已被我掐灭，臣服在背刺者的脚下吧，愚蠢的人类！恍惚间，他意识中传来“家人”2个字。傻孩子，你怎么会没有家人呢？我和你的死党周丽，不就是你珍惜的人吗？孩子，家人并不只是血缘上的家人，只要是你爱着的人都是家人。孩子，那你的梦想又是什么呢？师傅，我之前没有梦想，但是我现在有了，守护我的家人，就是我的梦想。这股能量气势之大，前所未见。这凝练的雷光如同最强的天赋，天地万物都好像在和这股能量共鸣。怪兽不敢相信自己的双眼，自己双手竟眨眼间就化为粉尘。他本以为自己是通天彻地的魔，再次回头望去，却发觉对方是斩魔灭妖的天神。但对方的精神状态好像有点不稳定，那天神在失控的边缘，他好像在奋力压制自己身体中的疯狂。孩子，无论何时，绝对不能失去理智。可白帽面部愈发狰狞起来，他周身的能量已经不是人类世界可以拥有的。现场所有人此刻都彻底明白自己和神的差距。在这种气势的压制下，我的手臂长不出来了，绝对不能等死。这一幕怪兽终身难忘，那黑色药闪竟拐了180度的弯，朝着自己轰击而来。临死前，他结结实实尝了一次原汤化原食，可还没等他体会疼痛，
米米，你不是问我叫什么名字吗？我告诉你可以吗？他没想到下一刻自己会跪下，仿佛被什么压制着，好像蝼蚁在本能跪拜天神，而悉数平常的一脚抬起。他还有很多问题没有想明白，可他却只剩下半个脑袋可以想问题。这一拳依旧朴质无华，彻底结束了这只强悍怪兽被刺偷家的一生。而空中大肉球被努舍尔动了，他一口吞下怪兽尸体，可一道黑色身影闪至身前，偷吃可不道德哦，丑八怪！被努舍尔仰天哀嚎，尸体碎块从他腹颈处掉落。仓皇中被努舍尔利用异空间逃回老巢，他慌张叫嚷着想把战场情况汇报清楚，而莫瑞却让他闭嘴，别吵了，贝努舍尔，是我们误判了对手的实力。而此时失去了攻击目标的白帽茫然看着天空，可下一刻他体内暴虐的能量再次喷涌出来，而且气势比之前还要庞大。令师傅担心的事情还是发生了，白帽即将彻底失控，如果那样，整个人类世界将面临巨大灾难。而这时，一辆勇敢的单车急速驶来，旋风一般的少年竟是周丽，他朝着那恐怖的风暴之眼不停加速。周丽，你这傻孩子！但周丽眼角挂着泪花，此刻眼神就如战斗中的超人一样坚定。看到周丽后，临江眼中终于恢复一丝清明。他累了，无休止的战斗使他心神疲惫，好在有个家人可以依靠。一切都结束了，临江。可此时，一个身影踏入这片区域。你说都结束了？这个超人中的猎狗盯上了昏迷中白帽的身体，而他身为超人，竟对一个凡人露出凶相，不想死就滚！